译者陈丽妍综合报道。28岁的南韩航团 Big Bang 成员大生于今天现役热舞，接力队友 G-Dragon 太阳高唱从军乐，今下午大生顶着平头前往江原道华川郡第27师团必胜部队新兵教育队报道。海内外粉丝聚集在军营外替他送行，他看到粉丝热情送别，也频频向粉丝鞠躬敬礼。据悉，大生为了能和成员们在同一时期当兵，于去年自愿申请热舞，而大生服役的必胜部队因地形问题，新兵训练也较其他部队更为严格，包括李东健、韩石圭、金泰宇、于承浩等男星都曾经在必胜部队受训。此外，随着 G-Dragon 太阳大生于近日接连从军， Big Bang 也于今天公开新歌《花路》慰藉粉丝。韩媒报道，唯一尚未从军的老妖胜利则计划在中国活动及个人专辑宣传结束后热舞。大生于今天热舞，看到海内外粉丝送别，特地敬礼致意。翻摄自 TV Daily。